给伙计们看一下我们12块钱的普通肉夹馍里面的肉量。哇，它这个饼子全部都是现打的，干让我吃一口。馍外面是非常酥，里面是非常软的，瘦肉是不柴，肥肉是不腻，吃起来就是一个香。虽然肉夹馍很香，但是今天的主角还不是肉夹馍，而是我们的辣汁肉揪面片。那就话不多说，走吧。小份优质辣椒揪面片跟大份普通的辣椒揪面片，我这个辣椒都伙计们看一下，诱人不诱人？而且它上面放了好多白芝麻，它就可香了。看优质的肉量啊，它就是2勺的这个辣汁肉。它这个辣汁肉其实就是我们吃肉夹馍里面的肉。对，它这个还剁的比较烂一些。哇，你这个辣子真的好多。它里面其实就是辣汁肉，还有一点包心菜。主要就吃的是一个面和面的调味儿。你看咱这。闻到那个油泼的香味没？闻到了，赶紧吃一口，这马上就要坨了。而且店里人现在好多呀。哇，它这个面片其实就是我们吃的 bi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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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揪成的面片，是，而且特别入味，它揪的不厚，就比较薄一些。我感觉我要在外地啊，海洋山没吃面，这碗辣粥揪面片就可以解了我的乡愁，香死了。真的好香呀！因为面片比较薄，而且它里面有放那个辣汁肉的汤汁，所以就沁的油润润的。是，而且面条很筋道，它这都是在后边现扯现拉的。那应该叫现扯现揪吧？现扯现揪的，吃面不吃酸，营养少一般。它里边肉全部都是那种剁得特别碎的辣汁肉，所以你在吃面的时候可以把它当肉末一样，连面一块吃到肚里边去的。在西安啊，没有面是不好吃的。对，随便一家路边的馆子都很好吃，要不它开不下去，对不对？是啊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就是其实西北的面食啊，就是你能吃到它的那个很浓的面香味儿。对，就其实主要吃的是面本身。伙计们看这勺，有没有在外地伙计们想不想吃这口辣汁肉揪面片？再给我拿个饭。你看伺候老佛爷的，我记得我每次跟儿子出去啊，我都觉得我好像是带了一个神出去了。带了个什么神？啥都不弄，啥都不干，就是那种只会吩咐我，我要干啥？我要个这个，我要个那个，现在怎么办？下来怎么办？永远都是这样的。昨天可搞笑，咱和儿子吵架了。咱和儿子因为拍视频，就是闹了点不愉快，然后不高兴，2个人都气呼呼走，儿子在前面跑，我在后面追，咋追不上？走快点！我以为儿子去练竞走了，我以为儿子背着我去练过竞走，走贼快。你说女孩子生气怎么走这么快？我就觉得2个人吵架，你得要冷静冷静。然后我刚好头发比较长，我就说那我就去剪个头发，你先回家待一待。就我剪头发剪着剪着来电话了，儿子电话，我当时心想，小样，看想我了吧？然后说，怎么了？电视坏了！刚刚电视噼里啪啦，呲啾一声，然后电视就坏掉了。就一下子躲在床底下，咋办？我好害怕！我说那你把电源拔了吧。他说电源在哪？我说电源在电视柜后边。我搬不动，怎么办？我说那你把总闸关了吧。后来就把总闸关了。我当时在剪出来，我头顶了一半，我能跑吗？我不能跑呀。然后头顶完之后，我就出门骑自行车。我跟你说，伙计们，脚都踩出风火轮来了。回去之后啊，心率140，电视一开好了。你们说鹅是不是其实就是给了我一个台阶下？但是真的没有，是真的坏了，真坏了。我给你打电话说，没，真的坏了。我给你打电话噼啪那个声音没听见吗？你这是想让我回去吧？它里面的肉其实还瘦肉偏多的，它肥肉全部都化成油了，在里面晚上飘着呢。哇，这面片拿勺子吃，别拿筷子吃了。拿筷子吃把它吃的累的，把它吃的重的，半天夹不起来。
店里人现在越来越多，有些尴尬。给你们总结一下，我们今天吃的这个腊猪肉蒸饭，在西安众多面食里边算是比较小众的一种。是的，就你出了西安就很难吃到了。所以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。春暖花开，欢迎大家来我们西安玩，千古都长安城，拜拜拜，记得点赞哦，给个小心心哦。好。